日前，成龙、汪明荃、王祖蓝等2600多名香港文化演艺界人士发表联署声明，以支持涉港国安立法决定。著名导演及制片人高志森也名列其中。6月5日，高志森接受记者专访时表示，香港社会对于支持涉港国安立法是一致的，法案有助于艺术界拨乱反正。高志森表示，黑色暴力沉重打击香港电影业，原有的拍摄计划纷纷延后，很多从业者失业，因无戏可拍而转行的人也不在少数。艺术工作者中也开始区分政治立场，爱国爱港的从业者会被称暴派群起而攻之。许多别有用心的人把政治话题摆到艺术舞台上，以艺术的形式煽动暴动。多次参与春景活动的高志森深有体会。我从应该是香港的天马南第一个撑景的集会的第一个发言人，所以我受到的攻击是相当厉害的。观众去揀一套戏看，是套戏好不好看，啱唔啱去睇啫嘛，唔系因为嗰个制作人或者因为呢个团可能佢发表过一啲即系政治喺其他平台发表过政治言论而应该受到杯葛，甚至应该系受到佢嘅工作人员应该受到恐吓噶嘛，唔应该系咁噶，系咪？咁即系话我其实我喺呢个层面上咧，我仲觉得国安法可能会令到大家醒一醒，大家睇翻开睇，将件事分翻开嚟睇。当涉港国安立法的消息一出，香港演艺界人士就开始签名支持筹集活动。高志森立刻参加，他表示，香港演艺界人士对社会近一年的乱象已经难以忍受，此次联署发声是与暴力割席，更是对行业乱象的忍无可忍。联署内容谈到，充分理解维护国家安全对香港至关重要，让香港重回文明法治的正轨，重新出发。有3000以上的，而家我哋收集到。咁呢啲都係好有代表性嘅人嚟嘅，喺香港嘅文化藝術演藝界，好有代表性。咁我覺得呢個現象非常之好嚇，即係亦都有某種程度嘅出乎我意料之外。所以社會上對於支持國安法立法係一致嘅，好一相當大嘅聲音係會係認同。咁呢個簽名嘅現象就反映咗好多人都開始即係睇唔過眼。或者意識到個危機已經殺到埋身。高志森認為，香港若出現國安漏洞，不僅影響700多萬香港人，更影響約14億中國人。涉港國安立法完全合情、合理、合法。作為藝術從業者，如果作品不涉及煽動恐怖襲擊等內容，則根本無需擔心。國家安全，香港有責。咁呢個就係一個好正確嘅諗法，因為你係一國兩制，你一國之下嘅一個自治嘅一個城市，係咪？但是你都在一國之下，這個不應該是一個缺口，令到國家安全受到威脅，這個就是正。撥亂反正，由這個撥亂反正，從國安法再引申到社會上很多的價值觀，很多過去過激的思維。曾經拍攝過80多部電影的導演高志森表示，作為一名中國香港人，他希望未來涉港國安立法實施後，社會可以重回正軌，恢復繁榮穩定。